现在是7月3号的晚上，我们第3天结束了。今天在那儿做了一天的锡纸碗、锡纸盘子，顿时觉得自己跟妈妈一样。但是来做这个帐篷的时候，又感觉自己跟一个非常有冲劲的年轻的小伙子一样。1、2，这也是我人生中搭的第一个帐篷，看到它改造成功，真的非常的开心。然后感觉每天都在扮演着不同的角色，参与着不同的事情，完成着不同的实验。Beautiful， 人类社会的一大进步，我们可以洗澡了。然后每天都能学到东西，这个是我最开心的。那希望明天第4天依旧能学到更多，然后明天还有飞行嘉宾，然后也很期待飞行嘉宾到我们这个岛上之后会有什么样的事情发生。好了，现在该睡觉了，拜拜。我们的小家，温馨小家。哇，这床垫，哇，这也太豪华了吧！有了。6个充气垫，我喜欢这里。呀，大修改，大修改你太脏了，应该带你去洗个澡的，忘了。臭了你！哦，这床垫这么大了。对，这气垫床一铺，基本上潮气跟我们没啥关系了。我天，这软的有点，我刚蹦了一下，屁股直接坐地上了。哎，真的有点太软了，我觉得。我也觉得，稍微可以再充实一点。哇，好热，好热。要不我睡边上，我开着门。你是啥？你现在诉求就是热？我太热了。那咱俩换。哎呀，别说了，这确实是第一天的这舒服的太热太热。主要上面给枕头啊。我先用我的毯子吧，万能毯啊。但这还不错哎，我感觉。对，环境相当好。对，感觉今天晚上应该能睡得不错。今天是忙碌的一天，忙碌又充实，好累啊！唉。哦，你俩直接睡了？直接睡了，累了。The sand till we land and wait for night. Put a drink in my hand, let me sink into the high. I like where this is going.
刚上了个厕所，闹得是绿的。恭喜你了，我便宜了。去过的，你也难受。我反正就是屁股在地。是真贵。这个发现那耳塞没有用，没有。对于他的这个呼噜声来说，还是没有用。传统力很强。哎呀！